啄木鸟心理变态的能力堪称祖师爷级别，整个过程从头到尾让你惊叹不已。看着硕果累累的橡树，秋雅既开心又心里不爽，于是闲来无事有了变态的想法，每天疯狂工作24个小时，不分昼夜的凿橡树。经过3天3夜不停的凿，一棵本来已经年事已高的橡树，愣是让他给凿得千疮百孔，不堪入目。橡树的生命岌岌可危，看着眼前可怜的橡树，搞得我的密集症都犯了。本来还能多活几年的橡树，愣是活活的被秋雅给凿得半死不活的，凿得满身窟窿眼儿，真是造孽啊！可怜的橡树已经这样了，对秋雅来说还不满足心理需求，接下来的做法更为变态，简直丧心病狂不是人。只见他把还未成熟的橡树果子摘下来，然后一颗一颗地钉到他凿的树洞里，看着他用力敲打橡树果子的样子，真想抽他几个大嘴巴子。看着他敲打果子的力道，我想想还是算了，弄不好把我一顿凿。啄木鸟的敲打果子的力道完全可以把我们的脑壳敲碎，所以遇到啄木鸟我们要学会绕道走。秋雅就这样每天忙于摘橡树果子，然后再不厌其烦地敲进橡树洞里。从前期的凿树洞到后期填橡树果子，整个过程都是他一人完成，而且是一天24个小时不休息的工作。看着他为工作努力的样子，突然心软了，竟然不怪他了。为生活努力的人都值得尊敬。秋雅塞满整个橡树的坚果，被松鼠看见了，馋得不得了。这些新鲜的坚果正是松鼠爱吃的，于是一不做二不休的直接开干。趁秋雅出门摘果子，松鼠悄无声息地爬上橡树，看着琳琅满目的坚果，松鼠开心的无法形容，大口大口吃着美味的坚果，竟然忘记隐藏自己。被出门的秋雅看到了，愤怒的迅速展开攻击，上来就是一顿挠，疯狂地凿松鼠的背部。松鼠瞬间招架不住，差点被扔下去。秋雅真是个狠人，招招都要松鼠的小命。聪明的松鼠迅速钻入树洞，无奈的秋雅气得直翻白眼，真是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